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啊。随口说代码，大家早上好啊！送完孩子了，现在应该是差不多快9点了吧。出门比较急，忘了带表了。自在山，爬山，喝茶。我今天准备爬到顶，到山顶去喝茶，看看用多长时间爬上去。这个近一个月啊，就一直就没有运动，也没有跑步，所以今天速度得放慢一点。昨天在家剪草了，院子都收拾完了，最起码能坚持俩礼拜吧。如果不下雨的话，那个草大概一个月剪一次。今天爬了山，回去再收拾收拾屋子，就没什么事儿了。唉，这一个月没运动，我现在刚走了1/10，就喘得不行不行的。而且昨天下午下大雨了，有点湿。我这个喷了蚊子药了，我感觉有点咬。以前爬山，你稍微喷点防蚊水，还真不觉着。这下完雨，这潮湿，看来这蚊虫还是比平常要多。今天早上还有一点阴天，但是刚才我出来的时候出太阳了，现在太阳又没了，它属于多云，再赶上雨就有意思了。现在是10:05，哎呀，今儿慢，今儿真是慢，真觉着累啊！一个多月没活动了，足足走了得有差不多一个半小时啊，1小时20分钟的样子吧。终于到了，第一路上就碰见一家子三口下山。我等我一会儿再下山的时候，没准会碰到上山的人，因为比较早嘛，没人。找个地儿坐下。嘿，真棒，这保温壶不漏。都劝我说不让我在山里玩火，所以今儿我没带那个煤气炉跟那煤气灶。我花了75，从淘宝上买了一个1升的保温杯，不锈钢的，雨前绿茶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明前茶，新茶。但是我这是去年买的啊，新茶都搁成陈茶了。去年我买了一箱，一开始买了几个，觉得这东西挺好的，后来我就买了一箱。因为你带着那个灶出去，我就不需要带着这盒子。后来我一想，这个盒子配这个保温杯正合适。应该带着我那喷蚊子药好，今儿出汗多，一下就把那个防蚊水都给冲掉了。垃圾不能瞎扔啊！我看看这个保温效果怎么样，手上都是汗，拧不开啊。这个买的是号称专利，因为你看这个口都是不锈钢的，它就是它没有塑料的部分，直接倒就行了，一盖盖就能给封上了。我特意背了一防水包，我怕万一要洒了烫着我。还行，没洒，里边没有水，就不用这个杯子，用这个就行了。还真烫，保温效果还挺好。
不错，今天这汗出的哗哗的。507米，你看这好几个牌子都显示这是507米。这座有点高啊，不过挺舒服的。这什么东西嗡嗡嗡围着我？这是蜜蜂啊还是苍蝇啊？下次带着这盒子的时候，自个儿再带包茶叶，就不用它这里头这袋茶了。这茶确实是沉了，光使这盒子行吗？这些杯子可以留着。今天是几号了？今天应该17号，17号、18号。昨天我看了一下新闻，槟城确诊病例已经降到100多了，基本上就应该是没什么事儿了。整个马来西亚一天可能7000多，好像是，但是现在好像上海挺严重啊，一天2万多呀。这是上海怎么回事啊？封城了还封不住啊？照这个形势下去，据说什么西安啊、太原啊，好多地儿也准备封。你照这个形势下去，我这6月份回国真的很不容易啊。上周五的时候，我送我女儿去她同学家，我一哥们儿给我打电话，当时我特别的就那个有预感，就这电话就不是什么好事儿，我就没接，因为我在找他们同学他们家。我给我小女儿放下以后，我从地下车库开车上来，我就给他打过去了。我说有什么事儿啊？他说告诉你一个不好的消息，说死了。当时我这个头皮就麻了。他说这人吧是，也是我的一兄弟，出国之前关系不错。我在马来西亚这10年，他来过至少5、6次。以前跟咱这儿大使也是称兄道弟呢。我说行，我知道了。我说我这头皮有点麻，我得慢慢接受一下。我开车到家，我就坐那屋里坐一下午，我就给3个不同的人发了微信，求证这件事。那有一哥们儿给我回了，说我刚刚参加完葬礼，刚回来，说这事儿确实是真的。哎，他应该是40啷当岁，不大，比我小，而且比我小不少呢。你想，他应该跟我姑的孩子一边大，因为他妈是北京人，是知青，插队的，插队是就嫁给山东人了。还是嫁给哪人，反正最后是落户在山东。然后那个知青子女返城政策落实的时候回来北京，跟我大姑的孩子是一样的。回北京以后上学，因为他是在外地，等于已经上过一段时间的学了，他回来应该是上初中吧，就跟我大姑那孩子是一模一样的。毕业找工作，白手起家，后来开了一间房屋中介公司，又开音乐学校，理财公司，怎么说呀，就后来这个欲望太大，再加上他们那个领导胆儿也大，他们最后就干这个 P2P。 哎，昨天我一兄弟就代表
我们这些人吧，去家里慰问了一下。你像白发人送黑发人啊，世界几大痛事之一啊。据说啊，是礼拜一他妈就找不着他了，就发信息就不回了。耗到礼拜三的时候说不行了，说找人去他住那地儿看看吧，就把锁给撬开了，这个人就倒在厕所里了。法医鉴定呢是突发心脏病，猝死。身边也没个人。我最后一次见他就应该是我回北京的时候，我最后一年，反正我每年回北京啊，他在山上有一大宅子，我都过去住些天。这一说应该也是好几年没见了。这个什么事儿也没有这个人活着重要。以前真的，就我真是看着他一步一步起来的。以前没事儿老一块儿喝酒啊喝茶什么的。唉，我以茶代酒了啊，一路走好吧。在底下烦了你可以来马来西亚看看我。我现在发现啊，我爸真的一肚子至理名言，你有多大肚量你就吃几碗干饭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啊。其实你想想吧，这样其实也挺好。你嘎嘣一下，操，没痛苦。不能聊这个话题了，太沉重。而喝茶吧。哎呀，这个不行啊，这咬我好几个包了，你看这老有什么东西嗡嗡嗡的，下次再上来要坐这儿喝茶得带一根香来，带一根我那艾草的那个香，点着了放这儿可能会好一点。我就不明白你这谁会在这山上投资弄一个别墅，这里头有桌子，干，这里头有桌子有凳子，就不知道能不能坐在里头，这坐在里头是不是蚊子会少一点。社会治安及发展委员会自在山别墅，这还有两个电话号码。哟呵，这还有个头像呢，我看这儿有桌子，这不是让不让进？哦，这是议员自在精舍，把鞋脱了进去看看，应该问题不大吧？哎呦，不会一会儿蹦出一人来吧？这是拿门改的凳子，这是什么？哦，你看人这儿还点香呢，这供的这是什么？如来，这是，这是印度人供的。哎呦，这香味还真浓。看打火机，嚯，八卦，十二生肖，这里头凉快，这儿穿堂风，这里坐这儿舒服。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坐在这儿喝茶，可能你住在这儿是要给人打电话要交钱的。出去吧，踏踏实实坐外头。哎呦，这穿鞋可费劲了。
你在这边你去谁家啊，人家华人都已经被那个什么了，被同化了，你别管去华人家，你去马来人家，你去印度人家，都是要脱鞋的，就最起码的尊重，华人去华人家也是要脱鞋的。这个鞋不解鞋带穿不上，下次我这个一个 liter 的这个保温瓶效果挺好，就带这个就行了，像那别回头玩火给人山点着了，我都那罪过可就大了。我哪天闲着没事的时候，我真是要从这儿走一次，看看这条路是去哪儿的。哪天我走着来的时候，我从这边走。我今天是骑摩托车来的。我把摩托车搁在山下头了，因为我觉得节省时间，我要从家走过来多30分钟。来回多1个小时。这个茶不行啊，搁的时间太长喽。这最起码还有多半壶呢，一人没有，还没有再上山的。今儿礼拜几啊？今儿礼拜二。这儿缺点是什么你知道吗？这没有网，这一上来手机就没信号了。你不能待太长时间，过了7号吧，过了那个7号再往上就没信号了。那真有点什么事儿，人找不着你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跟我们家老大说哈，我说我爬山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回来你。如果没接你，你就赶紧找胖叔叔。回家我还没回来，你赶紧报警，说他爬山去了。但是你想，这500多米，我正常的话，我记得我以前走过，就40多分钟。今天用了70多分钟。没味儿了，这茶。都喝了，下山回家了。小小回音速去报，就说康老爷我放了不叫。七星剑，马头桥，一腔热血战争啊跑，好汉英雄辜负了，汗马功劳一旦跑，江东桥前恩重义好，留下了美儿名，带着万古飘。这个小盒用2次应该没问题，等于下次我自个儿带茶叶就行了。这个还挺结实的，这个据说是竹子打成浆，环保，你扔了它它也能降解了，不像塑料。你看这有一牌子写着北孝山快乐登山队，哪天我骑摩托车去爬一次这北孝山，我都不知道在哪儿，应该是可能是在岛下边。我在那个油管上看过视频，也不是一个很高的山，好像比这个还好爬。那是哪天准备好了再去爬一次升旗山，升旗山应该是耗时最长的，据说你要爬上升旗山
大概需要2个多小时。然后我们这边植物园那边有一个叫5号月门，我也没爬过，说那个就更 easy， 20分钟。这75块钱花的挺值的，最起码安全，只要不漏就是安全的。下山下山，这儿一个啊、哦，你看看，这是有水，这有水就有蚊子。走吧，我说呢，它有好多这种蓄水的东西，它是为了保存水，可能那边是厕所，为了冲水什么的。但是你有水的地方，像这种不是特别干净的水，它就肯定会滋生那个蚊虫。一定要带好这个防蚊的东西，